众朋友大家好，欢迎收看甜宝宝生小来抱抱，我是主播甜宝宝。今天是国历的9月30号，农历的9月初5哦，是丙戌日。现在我们要讲的是猴宝宝，猴宝宝当天运势如何呢？我们来看一下哦。猴宝宝今天有2颗吉星哦，今天猴宝宝有文昌星跟驿马哦，所以今天的猴宝宝会过得很忙碌哦。所以猴宝宝呢，昨天很忙，今天还是很忙哦，尤其今天会比昨天更忙哦。因为今天你有驿马哦，他会很忙碌带你跑来跑去哦。但是你今天又有文昌星哦，因为今天猫宝宝有文昌星啊，然后又有驿马哦，所以今天猴宝宝不但会很忙碌之外呢，驿马呢可能会带着你到处跑哦，跑去做什么呢？可能带着你去跑很多 case 啊，或者驿马带着你跑很多的大案子啊。因为有文昌星，所以你今天可能签了很多的约哦。今天的合同啊、契约啊，你今天都能够签得很顺利哦。因为有文昌星在位，你今天会有很多签约的机会哦。不管是签约、考试，你都会特别的旺哦。好，而且不但特别旺之外，特别的顺利哦。所以今天的猴宝宝呢，有文昌跟驿马，你不但忙碌的不得了，而且可能会创造你很大的佳绩哦。你可能签下很多的合约哦，或者你签下很多的客户哦。今天呢，驿马带着你到处跑，会得到很多的赞助哦。而且你今天的考试运特别好哦，不但考试运特别好之外呢，还有任何合同都会很成功很顺利哦。所以今天的猴宝宝呢，就好好的去签约，好好的去多跑几个 case 啊，让自己的业绩能够长红哦。猴宝宝今天的财运状况如何呢？我们来看一下哦。恭喜猴宝宝，猴宝宝今天又有财运呢，而且今天的偏财运很大哦，尤其是69年次的猴宝宝哦。今天69年次的猴宝宝今天财运最旺了。所以今天的猴宝宝呢，好好的加油，掌握自己的偏财运，好好的去大发一笔哦，千万不要太客气哦。今天猴宝宝的幸运颜色是红色跟咖啡色，红色跟咖啡色这2个颜色呢，是今天猴宝宝的保护色哦，也是你的幸运色哦。希望这2个颜色能够带给你更幸运、更 lucky 哦。猴宝宝今天的幸运数字是2、3、7，2、3跟7哦，记住了吗，猴宝宝？希望这3个数字能够带给猴宝宝签约更顺利哦，考试都欧趴哦。猴宝宝今天的注意事项是什么呢？我们来看一下哦。猴宝宝今天有1颗凶星哦，猴宝宝今天有寡宿哦。寡宿呢是代表六亲缘薄的意思哦。那寡宿今天在猴宝宝的日主上面呢，是代表呢你今天跟家人的互动比较少而已哦，不用太担心哦。因为今天你有文昌星跟驿马哦，还会带给你工作更顺利哦。因为呢，猴宝宝今天非常的忙碌哦，所以陪家人的时间当然会变少啊。所以今天的寡宿呢，不会太影响猴宝宝哦。所以今天的猴宝宝呢，就加油，好好的多跑几个 case， 多跑几个地方，你会得到很多的赞助哦。而且呢，今天你有文昌星，不管你是签约或考试，都会非常的顺利哦。所以今天寡宿这颗星呢，不足为惧哦。希望猴宝宝呢，今天业绩长红哦。